小琉球哗啦啦大雨狂下，街道上空无一人，居民全都躲在家里躲疫情，顺便也躲雨。果树也被大雨无情摧残，树叶枝芽都被雨滴打得垂下来。梅雨封面徘徊，这波雨势换到南部，屏东垦丁雨势也惊人。部分道路因为水量一下太多，宣泄不及，出现小积水。南湾海面上也卷起大长浪。烦恼饮醉呀，干杯！别别别。我好爱好热，疫情冲击加上台风威胁，垦丁大街宛如空城，店家只能做零星外带生意。以往旅游旺季就怕下雨，现在缺水，有雨反而安心。气象专家郑明典的脸书也转贴网友拍下的画面，大片云海笼罩高雄上空，原来是积雨云前方的下冲冷气流把热空气撑高，形成摊云。不过南部水库曾文水库四号水位187.84米，五号上升到188.09米。只上升0.25米，南化水库比较多，水位上升0.31米，多的景区也不多了。现在目前还没有造成太大的影响，所以就是我们大家期待吧。看来这场雨对水库益助还是有限，想解南部水情旱象，还必须再下多一点，下对地方。记者屏东高雄综合报道。